大家早安！今天要带大家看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开箱桃园机场另外一间贵宾室。上次我们看过国泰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天要来看星宇航空的一航下贵宾室喽。上次的话，我搭过那个星宇的头等，那一次我去的是二航下，因为二航下这是往新加坡嘛，然后而且是头等舱贵宾室。但是星宇在一航、二航都有营运，那一航这一间就是商务贵宾室。也是被大家诟病，就是空间太小了这一间。不过这一间我觉得还是可以来看一看的，对，因为之后有3航之后就不知道嘛，所以一航这一间我觉得还是可以来走走。它的位置呢就在国泰的旁边而已，所以我们就一样往同样的登机门方向走，然后一定要上楼，然后就会先经过国泰，然后就看到星宇喽，就像这样。好，外观的话一样，就是星宇标准风格。好，那我们进去喽。我们就先来环顾一下贵宾室的环境喽。这一间的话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小间，看到的空间就只有现在照到的这个区域大小而已。所以这个为什么会大爆炸，就是因为这个座位数啊，可能就是20-30个，应该不超过30个座位。而且这些贵宾室里面是没有洗手间的，所以要上厕所的话就还要往外面走。我看看它食物吧，食物倒是就很有诚意了。对，这边有那个胡萝卜汁，然后有金圣宇的茶，这金圣宇的茶，非常好喝。然后伊比尔这是一定会有的，这个存在跟长荣航空是一样的东西，然后杏仁饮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沙拉给的就是很不错，比长荣航空都看起来好吃多了，有些玉米啊什么的，然后甜菜根啊、沙拉盘。然后再我们看看热食的部分，热食的部分的话，这边有鸡肉，然后就会有这个蛋，然后再来这个是肉酱，然后一些蔬菜。然后蒸笼的话是卧龙岗的黑糖馒头，还有剥皮辣椒包。然后汤的话，今天是奶油蘑菇浓汤哦。然后这个特别跟大家讲一下，这个全伟家的冰淇淋，这个超级好吃。那今天口味是贵妃乌龙牧场鲜奶跟季节水果，我蛮喜欢它这个乌龙，这个茶香味很浓的这个冰淇淋。来的话，我蛮推荐吃这个。我在星宇头的那集有介绍过，就星宇其实用了很多台湾元素，这个我觉得比国外什么哈根达斯啊、莫凡比都还要好吃，这个非常推荐哦。然后再来就是酒类的话也是还不错的。今天的白酒是什么呢？哦，有今天的白酒就是又是我喜欢的纽西兰 Marlborough 产区的 Sauvignon Blanc。纽西兰这个产区的 Sauvignon Blanc 真的是品质保证。然后红酒的话，今天是这个，然后美酒啊，各种威士忌啊也都是有的。然后伽马兰，对，这边是有伽马兰威士忌。然后这边的心里的面包是不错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这个很好吃，蝴蝶酥，然后夹一些那个坚果类，然后还有这个布丁，然后这边还有薯条。看起来摆盘上面确实都是不错的，然后它的食物空间也就只有这样大而已。就这一间就是唯一的缺点，真的就是空间真的太局促了。那我们刚刚门口进来的空间就在这边，我们看到 Snoopy， 所以这边常常尖峰时刻就真的会一位难求，就是因为空间实在是太小了。那我今天选了一个这个位置，其实特别选了一个比较早的班机，这个比较舒适的位置。但有时候如果班机是那种9点10点的，可能真的到了都没有位置了。我们来认真数一下好了。旁边靠窗的舒服座位1、2、3、4、5、6个，然后这边沙发位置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，然后那边的双人座的位置有6组，对啊，31，所以就总共只有31个位置而已。那你想就是359、330，一般商务舱的位置可能就超过了，所以这真的是比较困难营运的地方。那我们在等餐点，这个餐点是现点现做的哦，算蛮厉害的。以商务舱来说，餐点要现点现做是不简单的。对，当我们等食物的时候，我们要进行一个特别的开箱。等，看到我们在手上这一包了吗？这是星宇2025年给 Insider 最高等会员的年度礼物哦。那大家知道是什么了吗？对，这个是一个从台北到月球的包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打开来看，看给 Insider 的礼物是什么？我们来开箱，包装的很漂亮，我们来把它拿出来，就像这样，是不是很期待里面是什么呀？好，我们打开来看喽，3、2、1，噔噔噔。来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是这样。这是一个扩香组，扩香组。我现在贵宾室帮大家开箱 Insider 礼物，我觉得非常有趣。那这就是蜡烛，
蜡烛，啊，这是精油，那这就是那个扩香石。刚刚给我拿给我的服务人员非常的贴心，他们说哦，这个有点大，它这个其实是可以帮我用邮寄的，就可以寄到家里面去。对，但是因为我想说，今天这么难得在贵宾室帮大家开箱，这个很有意思，所以我就说那我可以手拿这样子。那这个味道是什么味道？这就是熟悉的味道啊，就是这是星宇 A350上的那个味道。那我觉得这一点是很不错，这味道是蛮香的，因为我觉得香味也是一个记忆点，对，也是个记忆点。就像很多饭店啊，像我常常开玩笑说，喜来登就有喜来登味，威斯汀就是那个白茶味嘛，对不对？然后 W 就是那个椰子味嘛，就是每个饭店就会有它的那个味道。还有君悦就是我最讨厌那个椰子味道，所以香味也会是一个品牌 logo 的一个很重要的记忆点，就是你一闻到就是哦，那个品牌就是马上想到那个味道，对，卡达哦就 Dictic， 国泰就是 Benford 就是那个香味，那这个就是心里的味道，就哦星宇，我觉得这也是个很棒的，这个味道很不错。好，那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，这是星宇今年2025年给 Insider 的年度礼物。好了，那我们现点现做的食物到了。早餐的话，现点现做的话，第一个就是他们招牌的跟富航合作的富航豆浆套餐。好，有一个豆浆跟一个烧饼，它有什锦燕麦谷物粥，在小米南瓜粥，再就是府城海鲜锅烧意面，现点现做的哦。然后午餐之后11点过后就提供的是炉烤鲑鱼的芦笋，然后再来就是传统素油饭，然后日式豚骨拉面跟高记的生煎包跟叉烧酥。对，这个我几乎都吃过了，因为它早上下午的航班我也都搭过了。以贵宾室的食物的品质单点来说的话，我们如果以商务的话来讲，华航的跟长荣的商务舱那边的话，都是有现煮的面，不过你也是要排队去领。那但是这边的种类你看就选择很多。那边的话，华航、长荣跟国泰都是现煮的，就是乌豆霸啦，就是乌豆霸。可是一份一份像这样的餐点的话就没有提供，所以星宇在这方面的话是确实是获胜的。然后餐点的品质的精致度也是不错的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赶快来试吃一口富航豆浆，我想就没有问题了。富航豆浆大家都一定耳熟能详嘛，就是那个富航的烧饼，对，这富航的烧饼。然后富航的豆浆，豆浆我在台北也很常喝。锅烧意面还不错哦，有虾子什么的，料还蛮多的，还有花枝，然后有虾子，虾子虽然小了一点，不过，然后还有这是鱼丸，料还蛮多的，确实现点现做。华航的话要到金钻翡翠区的话，才会有那个海鲜粥。长荣的话要到嘎等的话，才会有一些像什么天香楼的东坡肉啊等等的单点像这样的食物。那这边的话，在商务舱区就有，那它的头等舱的，我帮大家开箱过了，大家去看之前头等舱那支影片，我们在那期开箱过了。但是以商务舱这边来说，这间我觉得算相当不错，所以一航下这间星宇贵宾室真的唯一的缺点，真的就是空间太小。它是一个长条状的，就是它是先国泰，然后再就是有那个 Plaza， 然后又接华航，然后星宇，然后又 Plaza 又华航。然后中间还有空的位置，我觉得这整个超怪，不知道3航下之后能不能有些搬走之后重新 rearrange 一下，就是至少2个华航可以粘在一起，空间可以大一点。然后星宇，然后环亚，就是粘在一起，空间比较好配置啊。因为你同样开2间，其实就都小小的，其实很不方便。我也不懂当时为什么会长这样，但是也无从可考。反正就是国泰的位置最好，因为它就整个靠边，然后整个最大位置，反正它的位置最好，很妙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刚刚吧台上面的食物。对，我也拿了一轮，就是刚刚那个剥皮辣椒包，然后早上嘛，早餐一定要吃点蛋嘛，然后薯条看起来很好吃，奶油蘑菇浓汤，对，刚刚讲金圣宇的茶一定要拿，这个纯菜，其实我蛮喜欢纯菜的，纯菜果汁蛮好喝的，然后拿那个他们的这个小可颂，最重要这个一定要拿，这个冰淇淋真的超好吃，我觉得这种用台湾当地食材的东西都好吃啊，贵妃乌龙真的很棒。我们来试一口汤好了，这个汤很棒，因为这个汤够烫，这个汤够烫。脱皮辣椒包试一口，脱皮辣椒包咸香味很足，而且够辣，很好。然后蛋就中规中矩。整体上来说，这边的食物就其实跟上次讲星宇头等那一期，大家可以回去看一下，我的评价都一直没有变，就是它现在就是受限于这些空间啊，还有等等因素，但它软体上面的服务，就是餐食的品质真的是非常的不错。
比另外2家国铁餐食真的是都好吃。不过机上食物，我看了菜单好像是不是日本线商务舱菜单比较弱，还是 cost down？ 因为今天熊本的那个网络预选餐看起来好像就比之前我吃的，去年也打了蛮多腿心鱼的，好像比去年差。我们再上去试试看再说好了。我吃到冰淇淋了，对，这是贵妃乌龙。然后吃到这个时候，现在时间是6点34，这贵宾室的人已经坐的几乎全满了，因为这真的太小，31个位置。那早上航班其实不少东京、大阪啊，然后一大堆商务舱的人，其实随便进来就爆炸了。那这个可能目前真的是无解啦，因为就是空间不足嘛。这个就真的只能等到是不是3航那边开一个大的贵宾室或怎样。2航那间贵宾室新宇不算头等那一区，光算商务那一区，因为还有楼上楼下。根据我这边的2、3倍，大跑不掉了。这间真的是太小了，但是东西是好吃的啦。那用了蛮多，就台湾的一些蛮算知名的一些食物的品牌。赶快来先尝一口这个全尾加冰淇淋，这个真的是好吃。贵妃乌龙很香，看到茶系列的都可以拿，水果系列我觉得还好，但是他们家茶系列真的都非常棒，一定要吃哦，就是我是非常推荐。然后我们最后就用这个当收尾了，这在冰箱里面，这看起来真的很好吃。上面是蝴蝶酥，然后中间这个是开心果的夹层，这看起来就很好吃，我们来试试看。这个就是真的是蝴蝶酥，然后里面是开心果的，应该是奶油类的吧，很甜呐，它真的很香，很好吃。那这个就非常适合配金圣宇的茶。那我们就用这个当做新宇1航下商务贵宾室的收尾喽。然后我们就看看新宇在3航下到时候能不能推出很厉害贵宾室的产品，也非常衷心希望新宇赶快加入One World的怀抱喽。那这间的厕所在外面呢，就是在国泰航空的隔壁，国泰里面有厕所，那这间里面没有厕所，所以厕所要到外面去。反正就是空间的问题啦。那我们就下集贵宾室再见喽。这是新宇330-900的商务舱。我今天是包舱，今天就只有我一个人。我每次搭到330-900就会知道，今天网络是没有问题的。